快看快看，今天又找到一个钓鱼的好地方。天冷了，这种避风的位置肯定是藏鱼的。太阳出来后，这边升温最快。那等会儿就在这个倒树和蒲草中间打个窝。这个小水面是连通在外面大水面的。窝料还是用一个9元生窝。好，就打这里了。再打第2个窝，这次加一点颗粒在里面。记住房子的倒影。第3个窝，2个小时过去了，我们下竿试一下吧，稍微逗一逗。哎，终于，手感还可以不小哦。上面有电线鱼不好飞上来。来吧，展示。瘦长瘦长的，一看就是野生土鲫鱼。起大风了，这个窝子兜了好久，全是小鱼，还是换下一个窝子吧。这边拿着鱼竿还不好过去呢。我的妈哎，这边的风更大，风吹了竿子都拿不稳，关键还一口没有，真是服了。最后试下我最看好的那个窝子，不妙啊，风把草都吹到这个角上来了，把窝子都盖住了。风越吹越大，看来是钓不成了啊。这一片青菜看上去挺诱人的，看下渔火吧，就钓了一个独苗苗。今日探钓失败告终啊。